民县人钟爱的早餐究竟有多豪横？咱们确认这是早餐，这早餐这么横吗？历经千锤百炼，手打牛肉丸会呈现怎样的口感？就好像是海蜇一样，有那种脆劲在里面。草原牛肉干又有怎样的独特吃法？干香，越嚼越香。本期味道带您解锁牛肉的风味密码。饕餮夏日，无肉不欢。厨房的秘密，寻找记忆中的味道。四大系列节目，200余道菜品，超凡的体验，极致的呈现，味道带您开启美味假期。地理环境的多样性和不同的风俗习惯造就了中国丰富多彩的美食文化。牛肉因为蛋白质含量丰富，脂肪含量较低，深受人们的喜爱。不同地域的人们结合本地食材，经过一代代人的探索、传承与创新，使牛肉的吃法花样百变，呈现出众多独具特色的极致风味。在岷县，什么样的早餐才称得上是牛气冲天？你爱吃什么口味的？你听我说，我给你聊。肉，哎，这块行，这块行。在汕头，什么样的牛肉会跳舞？你看这切开之后，它依然在跳动。咬上去硬，嚼起来香，撕开之后能看到清晰纹理的草原风干牛肉，到底是怎么做成的？有多长啊？都有2米多，有白有红，这就是肥瘦相间的。肥瘦相间的，对。跟随味道调查员一起探寻不同地域的人们如何花式烹饪鲜美的牛肉。甘肃省定西市岷县，地处青藏高原东麓与西秦岭陇南山地接壤地带，这里草场丰美，物产丰富。我的美食向导徐卓既是一位音乐创作人，又是一名美食达人。一大早，徐卓就带我来到了早市上，去体验岷县人的早餐。花馍、烤馍、油炸圈，琳琅满目的面食散发着诱人的香气。然而徐卓却没有停下来的意思。那么他要带我吃的早餐究竟是什么呢？牛骨头。哦，看一下我们这个吃的。哎呦，怎么样？你确认这是早餐？这是早餐。这么横吗？我们这边就这么吃的。你爱吃什么口味的？你跟我说，我给你捞。肉。纯瘦肉的还是带筋的？带筋儿，有肉有筋，牛蹄子来一个。哎，这块儿行，这块儿行。这是一块带筋的。这块多少钱？这块现在多少钱？那一块40。40块钱啊？35块钱行不行？现在肉涨价了。我是老熟人。老熟人也不行。这个，我给你做个稀饭。那做稀饭搭点肉，什么？那我舍本了。这还能讲价了？那能讲价。它根据这牛的大小和骨头的部位不同，它都是不一样的。哦。张志文大哥已经在岷县经营牛骨头店20多年了。这家小店每天早上都是人气爆棚，不同的部位因为肉量不同，价格也有差异。要是赶上张大哥心情好，客人们还能跟他还还价。20块啊，80块。徐卓是这里的常客，他最喜欢的牛背脊，老板早就特意留出来了。
我现在已经是食欲大振了，我怎么吃？我先尝我的肉。行，我这肉多一点。那我可就不客气了、啊。你直接上手。哦，这么嫩。嗯。怎么样？好嘞，你试试。怎么样？非常嫩，还有点嚼劲在里边。对对对，就是说这个牛肉的味儿啊，特别特别浓。那我能提个建议？嗯，没盐。哼。是，椒盐和盐准备好了，我就蘸着换点椒盐。对，哎，再试一下，这次味大不一样了，完美了，是不是、啊？因为我本身特别爱吃牛肉，嗯，再加上这个牛肉的口感不柴、嗯，很嫩，还有嚼劲儿，加上那椒盐，提升了这个口感。轻轻撕扯便骨肉分离，恰到好处的炖煮火候使贴在牛骨上的肉软烂而不失嚼劲儿。这一盘蘸料貌似热辣红火，其中的盐和花椒才是主角，适当的食盐可以起到提鲜的作用，从而给牛骨头带来鲜美滋味。富含多种芳香物质的花椒面能给味蕾带来轻微的刺激感，在感官上进一步提升肉香，使原本渐渐释放的鲜美瞬间喷薄而出。试试我这个，行行行，来，牛肉煮的好不好？关键就看这筋儿，行不行，嫩不嫩？嗯，哎，今天煮的特别好，哎，牛啊，不老不嫩。牛筋要是吃到嘴里啊，特别嫩的话，就反而失去了牛筋的意义。对对对，它必须得有那个筋道的口感，但是你还能嚼得动。对。不能塞牙，那不能塞牙。牛骨头的鲜美需要椒盐的衬托，而鲜美的基础还在于肉本身。做的好不好吃，全靠制作者的经验。每天下午6点，张志文大哥都会把拆分好的牛骨架放入锅中，经过12个小时的慢火炖煮后，才会呈现出多汁且富有嚼劲的口感。牛骨头在炖煮时不加任何调料，甚至连食盐都不放，这样在吃的时候搭配椒盐才会让味蕾惊艳。用牛骨头汤煮米，把米熬成米糊，加入煮好的碎肉，就是当地人爱吃的牛肉糊糊。嗯，嘿，怎么样？我喜欢这个，特别适合北方人。首先它是粥，嗯，然后里边还有料，对，肉特别多，嗯。吃早餐来说，这一碗粥差不多够了，加这么一大碗肉，嗯，是不是太横了？太横了。早餐要吃好是现代人的共识，各地饮食习惯不同，但科学搭配、注重营养的理念却一脉相通。然而，眼前这样大块吃肉的早餐并不多见。那么，岷县人的早餐为什么如此豪横呢？我们这边历史上一直是一个商贸重镇，一个是药材大都，药材商场每天呢会起很早去卖药材，有时候一天就吃这一顿，每天他忙的有时候是无法在白天正常的吃饭，所以他要高热量的食物坚持他这一天的买卖。这是什么牛啊？我猜一下。你猜。黄牛。不是。它味道有点像黄牛。是高原。牦牛。不是。对，它肯定不是牦牛，因为牦牛肉没有这么嫩。我跟你说，你也别猜了，咱俩把这点东西吃完，吃完我赶快带你去看一下。还挺特殊的牛，那肯定挺特殊。行了，嗯，我先吃吧，赶快吃。岷县地处青藏高原边缘，草场资源十分丰富。眼前的狼渡湿地草原，平均海拔达到2600米左右，因早年间常有狼群出没而得名。这片草原地势平坦开阔，是天然的放牧草场，而我们要找的牛就生活在这里。这就是咱早上吃的那个牛，叫什么牛来着？这叫偏牛。偏牛啊。偏牛是牦牛和黄牛杂交后的产物，这种牛结合了牦牛和黄牛的优点，不仅有牦牛对高原环境的适应能力，还具有普通黄牛温顺耐劳的特点，是当地人生产生活都离不开的家畜。因为偏牛肉质嫩，不论大众餐厅还是家庭餐桌，都少不了用它做成的美味佳肴。徐卓晚上要在家里请朋友吃饭，他的岳父任小林是烹制偏牛肉的高手，我自然不会放过这个能一饱口福的机会。不过，这偏牛肉到底应该怎么做呢？
任叔指导我把肥瘦相间的牛肉切成指肚大小的丁，纯瘦的牛肉较好下刀，切成指甲盖大小的片儿。我猜这牛肉切丁是要做炖菜，而切片儿八成是要做炒菜。张师傅，嗯，您检查一下。嗯，好好好，可以了，是吧？嗯，可以可以。那叔叔，咱今天做这个菜，这又是片儿又是块儿的，到底做的是什么菜？这个你切的这个丁儿，就是炒臊子用的。切的这个片儿呢，就是生汆的。最后咱们就做一道这岷县的这个牛肉擀面片儿。没想到又切丁又切片儿，不是为了做菜，而是要做一道主食。那这个嘎是什么意思呢？肉丁冷水下锅煮熟之后，还要把汤汁靠干，然后再次加水炖煮，用盐和花椒营造底味，再加入西北人吃面必备的油泼辣子。这面要怎么处理呀？这还得缠身上。嗯，对啊，就也不是很难嘛。嗯，哎，为什么您这不沾手上了？而看着容易，做着难。任叔告诉我，嘎面片中的嘎其实就是小的意思。不管从名字还是做法，都不难看出这面片的秀气。把面片揪到案板上，是为了让我这个新手练习。按照当地的做法，是把面片直接揪到沸水中，先前切好的牛肉片随后下锅，看到面片发白变亮就可以出锅。此时煮熟的肉片最为鲜嫩，倒上牛肉臊子，一碗家常嘎面片就大功告成了。哇，真的太好吃了。这是岷县比较正宗的传统做法。其实在嘴里能分辨出来哪个肉是臊子，哪个肉是咱们下的。对对对，咱们自己下的那个肉跟那个面起煮那肉就比较嫩，然后臊子就是有嚼劲儿，真的是好吃，而且是别具一格。你们哥俩平时也老来这儿吃？嗯，没事干了之后就喜欢过来吃蹭饭，就过来蹭一口是吗？叔做的特别好。今天完了以后，就是他们给我们唱一首歌就行了。啊，来表演节目是吧？不能白吃是不是？若不是清晨第一，萧瑟处中，挂星辰的月下小溪塘。徐卓在业余时间组织了一个乐队，专注于地方特色的音乐创作，用爽快直接的说唱方式展现岷县当地的风土人情。因为眼里的是我们岷县的围城，千年元宵是这个国不变的名称，不仅还要让我们这千年的岁月。岷县，这就是岷县。霸气的牛肉早餐透露着西北人的豪爽，家常擀面片传递着温暖气息。不论是霸气还是家常，岷县人吃牛肉都是不急不徐，慢慢品味。而同样是吃牛肉，有的地方却需要换上一种节奏。我的同事孙迅来到了广东汕头，当地人处理牛肉的速度会给他留下怎样的印象呢？这放这，哎，哦，你看啊，我们一大早就在这儿忙碌的这个景象，您是不是以为我现在是在一个卖牛肉的牛肉铺呢？但其实啊，我们现在手下出的每一块牛肉，一会儿都会有非同凡响的美味体现。那到底会是什么样的美味呢？每天早上七点，一批最新鲜的牛肉会准时送达我眼前的这家牛肉火锅店。十几位师傅要在第一时间将牛肉的各个部位分解开来。一阵刀斧翻飞过后，我看到了奇特的一幕。哎，平哥，哎，你好，你看这个牛肉它还在抽动呢哈，就特别明显。你看这块，因为这个牛从屠宰到这里还不到半个小时，所以还是特别特别新鲜的。对对对。林海平是这家牛肉火锅店的老板，他告诉我，案板上的牛肉之所以还在跳动，是因为它的神经纤维的末端部分依然具有活性。你看这切开之后，它依然在跳动。这样的场景，相信很多人都是第一次见到，但林海平却早就习以为常，因为只有带着体温还会跳动的牛肉，才有资格进入汕头牛肉火锅的食材清单。你不止这样可以看到它的新鲜程度，
你也可以看到一只牛它老不老，你看它的纹理里面中间是没有一层毛的，没有膜，对，这肉子中间没有什么膜。对，这个膜越厚呢，它的牛越老。再不越专业一点，就这样，按下去。这个就是这头牛，它肯定就是在三年左右。早就听说汕头牛肉火锅清而不淡，嫩而不生，油而不腻，单从这食材的选择上就可略见一斑。分割好的牛肉还要加工成肉片，趁着这个间隙，平哥说要让我见识一下汕头牛肉火锅的另一样食材——手打牛肉丸的制作工艺。要三斤。哇，平哥，这打牛肉丸的阵势啊，真是头一回见啊！我以前见过一个人、两个人打的，但是。咱是一排啊，远处看跟打鼓似的哈。对对对对对，有点像潮州的大锣鼓。对，而且你看一个一个肌肉都特别好，是不是？哎，小哥你歇会儿。哇，哎，一坐到他旁边啊，然后我就立马被他这个胳膊所吸引。你看这胳膊，这是劳动成果哦，不是运动成果哦。没错，哎呀，你看呢，他把它熬起来的，有个牛的丸。啊，这是牛肉。我以前也有啊，现在没了。那您也该多打一下，练习练习，对对对，为国之心，是不是？哎呦，你劲好大，别的女孩子还拿不上来呢，你是吧？我老是锻炼啊。这个打的时候有没有节奏的讲究？要快或者慢？正常的发挥是一秒钟两下，就一秒钟两下，滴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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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滴答滴答滴答。念着口号，跟上节奏，闻名美食江湖的汕头牛肉丸就是这么练成的。他们在打的时候，中间还会往外踢一些东西出去，是吗？啊，对对对，这个就筋啊，这里面的这是血管，里面的血管，对，小血管。为什么手工的牛肉丸这么好吃呢？就是因为你可以把所有的杂质都挑出来，所以它吃起来就是没有任何杂质的。对对对，牛肉里的血管和筋膜，即使经过长时间捶打，也不会被打碎。需要花时间把它们一一剔除，才能让牛肉丸有更好的口感。平哥告诉我，早上分解出来的新鲜牛肉能用来打肉丸的只有30%，而用来直接涮火锅的就更少了，仅20%。这金贵的20%又会有怎样的惊艳呈现呢？话不多说，美味还得锅里见。还记得我早上在牛肉铺门口说的吗？这里出来的每一片牛肉都会有非同凡响的美味呈现。果然啊，现在都呈现在咱们面前了。不同部位的牛肉，还有牛肉丸和牛筋丸，是不是？对对对对，其实吃火锅就是让每一个顾客都是美食家。嗯，我们只是把最好的材料交给你，但是好不好吃一定。还有你在刷的时候这个技巧。汕头人涮火锅有一句口诀，叫一吊血水，二吊酸性，三吊纤维。用筷子将牛肉展开，10秒之内必须入口。那这样就可以吃了，是不是有糖屑？你怎么有？是不是里面都没有渣？没有渣。在汕头牛肉火锅中，不同部位的牛肉有着不同的名字。这部分肉叫豉饼，中间有一条明显的树杈筋，这块肉连着牛的肩胛骨，肉质十分细嫩，汁多弹软。再换一个，咱们看那个吧，那个是最贵的，也对，最宝贵的。什么贵的？你想吃 Q 一点的，你可以熬个2-3分钟，又嫩又 Q 的，你就算一下，大概也在8秒到10秒而已。好。五花趾出自牛的后腿，出肉率极低。平哥告诉我，这种肉十分特别，就算煮的时间长一点也不会变老。切成薄片的五花趾下了锅就会打卷变成耳廓状，整片肉中筋与肌肉亲密交错，一看就是脆弹无比。
听到那个嘴里面那个声音啊，就我能听到你嘴里那个声音，就好像吃海蜇一样的，那种脆劲在里头，它就是那个筋在外面。这个牛肉丸会40%浮在水面的，就 OK 的，小心啊，会爆浆是不是？对，这个很烫。男孩子吃东西跟女孩子不同。好脆啊！我一口就咬掉一半。经过千锤百炼之后啊，才会有这种弹性。对对的，花椒口感，对不对？长时间手工捶打的牛肉丸果然不会令人失望，鲜弹脆爽，让人欲罢不能。和川渝火锅的热辣不同，汕头牛肉火锅讲究原汁原味，走的是小清新路线。新鲜的牛肉，精致的加工，3个小时之内仍在跳动的新鲜牛肉就被端上餐桌，完成了从食材到美食的华丽蜕变。吃的精细，无疑是汕头牛肉火锅的精髓所在。从江南到塞北，牛肉的烹饪方式千变万化，岷县人吃的豪气，汕头人吃的精细。在辽阔的内蒙古大草原上，长期与牛羊为伴的草原牧民又有哪些独特的牛肉吃法呢？接下来我将前往内蒙古自治区的通辽市，在辽阔的科尔沁草原上等待我的会是怎样的美味呢？戴玉宝出生在科尔沁草原，从小与牛羊为伴，在草原上制作出的原生态牛肉干是他心里最为怀念的儿时味道。那么这种味道能不能在他的手中重现呢？牛的很多部位都可以做不同的牛肉干，咱今天选的就是咱们后腿的那个牛肉，去做这个牛肉干。这后腿做出来都是一样的吗？这个后腿有3块部位组成，今天选的这3块做不同形状不同口感的这个牛肉干。牛后腿肉是戴玉宝制作风干牛肉的首选。位于牛后腿上方的臀肉，肌肉块较大，肉质较嫩。牛后腿骨外侧的大黄瓜条，肉块又长又宽，肉质较粗，纤维均匀。大黄瓜条旁边的小黄瓜条，肉质均匀，肉丝纤细。部位不同，下刀的方法自然也就不同。把臀肉切成大片，撒上盐，双面涂抹，让牛肉的每一丝纹理都均匀入味。小黄瓜条先切片，再顺着纹理切成连续不断的细长条，然后用盐腌制。接下来处理大黄瓜条，按这顺势都切出来，就整条都是切完是一根的，一根的啊？对，怎么才能成一根呢？第一刀是，你看留口了，其实留最后一点就行，是吧？然后就再来第二刀，拉到这儿以后再留口了，一个是上面留，一个是下边留，这样的话它才能连起来变成一条。它有筋膜的时候，它可以留小点口，它不会断。它要是没有筋膜的时候，你的口就粗点留，因为它有赘劲的时候，它肉有弹力嘛，它就容易裂断。大黄瓜条带有一条肉筋，这层筋膜就像一条结实的线，可以保护牛肉在长时间的风干过程中不会断掉。哇，大哥，咱把这条拿起来看一下，有多长哈？都有2米多，有白有红，这就是肥瘦相间的。肥瘦相间的。对，你看这泛着亮光哈，透着鲜亮，一看这肉就特别好。戴玉宝告诉我，蒙古族的传统风干牛肉讲究原汁原味，所以一整条大黄瓜条的腌制只用简单的粗盐和沙葱入味就行。沙葱是一种草原上常见的绿色植物，色泽碧绿，味道浓郁，是当地人离不开的调味品。咱们站在这儿就能感受到这个风哈，呼呼的，所以应该会干得更快一些，而且
干的程度会更大一些哈。嗯，按这个接头去挂，要是直溜地方搭上这样的弯的话，它这个美观度就不好看。对，这个大概需要晾多长时间才能够成型呢？30个小时左右。30个小时，它跟季节、跟这个温度有关系吗？有关系。嗯，夏天就比较快一些，秋天和春天它就慢一些。切成细条的小黄瓜条肉要脱去更多的水分，吃起来才有酥脆的口感，而大片的臀肉和切成粗条的大黄瓜条肉则要挂在蒙古包内通风阴干，这样能保留下牛肉的一部分水分，吃起来更有嚼劲。相传风干牛肉曾是成吉思汗征战草原时的重要口粮，在远征作战中，这种食物不仅能大大减少行军的辎重，还能为将士提供丰富的蛋白质和热量。不同的部位、不同的切法、不同的风干方式，让蒙古族传统的风干牛肉口味丰富多样，有的干香十足，有的质地柔韧，但相同之处都是能撕扯出根根肉丝，看到牛肉的纤维。草原夜色来临，蒙古包外飘散出烤肉的香味，戴玉宝招待我吃烤牛肉大餐。尝一下，蘸着沙葱酱吃。这个热的牛肉一碰上这个沙葱酱，凉的，但是那个香味就马上就出来了。对，好吃。嗯。特别香了，其实我觉得沙葱的味儿啊，它其实真的有点像这个韭菜花，但是比它又多了一层鲜味儿。对，烤肉搭配沙葱酱，是来到草原才能品尝到的家常味道。牛肉在炭火的炙烤下，散发出诱人的香味。享受美味烤牛肉的同时，戴玉宝也不忘为我展示风干牛肉的一种独特吃法。这是用牛粪烧成的那个草炭，这属于就是啊，这牛粪火炒烧出来的，是用牛粪的。对对，咱们是把这个牛肉干直接扔到这炭盆里面就行了。我们得用锡纸把这个牛肉干包裹好了以后埋到里头吃。咱们这个牛肉干放在里头多长时间能熟啊？10分到15分都可以，看这个干度啊。你要愿意吃酥脆一点的，可以多烤一会儿。像里头这个是不是快好了？这个快好了。给你先扒出来先尝尝一下。对。外面有点酥酥的感觉了，已经。这种吃法就是吃的那种干香，越嚼越香。越香。生生不息的大草原是牧民生命的源泉，在他们的生活中，牛具有不可替代的位置。营养丰富、携带方便的牛肉干，不仅是一道美食，更因其凝结着蒙古族先民的智慧，而作为一种文化，在草原上世代相传。同一种食材，因为烹饪方法不同、饮食习惯不同，而呈现出不同的口感和风格迥异的味道。早餐里原汁原味的牛骨头肉，凸显着岷县人的豪迈。吃法讲究的牛肉火锅，诠释着汕头人对美食的态度。沿袭传统的风干牛肉，展现着草原牧民的生存智慧。烹饪方法或简单朴素，或精致讲究。千百年来，人们不断探究和丰富着牛肉的吃法。而在不同的风味背后，是人们对家乡的热爱和对美好生活的不懈追求。